咱们很多朋友总说这个雨刷片刮不净，而且那个异响比较大，动不动就要更换，非常的浪费。我教大家一个土办法，咱们的雨刷片可以8年不用换，非常的简单。首先咱们用到的就是咱们家庭用的1瓶洗洁精，再加一个斜刷子，然后呢再加一个刷锅的钢丝球。非常的简单，我现在就演示一下给大家看。我们用洗洁精给钢丝球上给它挤一点，好，挤一点，给它用水给它混合一下。我们只需要把雨刷片把它提起来啊，朋友们不要把雨刷器给，如果你会拆的话你就拆下来，你不会拆的话直接提起来就行。主要原因就是朋友们可以看到啊，这下边的这个胶条呢，只要它没烂，我们都这样可以给它清洗。大家不要想的它有多么高科技啊什么，它和我们家里边的一块抹布是一样，因为大家经常只在玻璃上刷来刷去，把那些脏东西全部都吸附到这个雨刷臂的胶条上，所以说造成它脏，它一脏的话就发硬。那么接下来的话，长时间它的异响就非常明显，而且刷不净。我们给它做一个清洗。有些朋友说我的雨刷臂在这个位置的话，这样提不起来。但是大家在拆这个的时候有些不好拆，我怕你们把它给拆坏了，所以我教大家另外一个方法，让这个雨刷器起来，升起来的时候，我们再进行这种清洗。怎么做呢？我们进去把钥匙给打开，然后把雨刷器开，让它停在最上边的位置，这个时候关钥匙它就停在最顶的位置。这个时候我们再操作的话就非常的简单。好，这边这一块也给它做一下。这个时候我们想怎么提就怎么提，这个时候就好弄了。上下我们做的时候啊，两边这边它就是一个，大家可以看到它就是一个棱形的。我们这边给它呲一遍，然后呢这边再给它呲一遍，呲个2、3遍，那么就行了。然后你用抹布再抽抹布擦也可以，蘸一点洗洁精，它整体就干净了。非常的简单，非常的省事。这样的话，我们的雨刷片你过个2、3个月，这样清一次就行。有些地方不好操作，或者是你东西没那么全的话啊，用这种毛刷子也是可以啊，用这种斜刷子也是给它刷一遍，这样会更加的彻底。好，这样刷过以后呢，两边都给它刷一下，非常粗鲁的对待它就行，它没有那么娇气。这种东西其实在我们家里就像清理玻璃的那个残板一样，把它表面给它清干净就行。我们这时候先把钥匙打开，让它这个雨刷臂先回位，接下来我再告诉大家玻璃怎么清洗。因为这种玻璃长时间不清的话，它表面会有这种很强的这种浮土和这种结石。玻璃表面还有这种鸟屎或者是虫的尸体之类，然后氧化在这上面，摸着这个玻璃非常的拿手，非常的塞。我们要给玻璃也做个清洗，但是玻璃上清洗，大家千万不要用那种钢丝球带铁的东西来摩擦这个玻璃表面，容易拉伤的。我们先给它撒一层洗洁精水，混合洗洁精的水，打湿以后呢，直接用这种斜刷子给它表面刷一遍，这样比较大的颗粒状全部都会给它刷掉的。如果朋友们上面长的有这种长时间氧化的这种鸟屎或者是虫的尸体之类的，它会氧化在上面，形成一种很难清洗的点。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用汽油或者是稀释剂来玻璃进行一个试擦，都可以清洗的非常的干净。我们这次我们的玻璃上它只是长的尘灰比较多，我就用这种，我只用这种洗洁精给它清洗一遍，就会非常的干净。好，现在基本上就可以再刷一次试一下，朋友们都可以看到它的效果了。非常的干净，像新的一样，没有一点杂音。这就成了，是不是很简单？朋友们不要换啊，只要它没坏啊。什么样的情况下才要坏呢？在什么样的情况下我们才需要换它呢？我给大家看一下。什么情况下才要换？正好这里有一辆车，它的是坏的，我给大家看一下。
当它里边这个胶条和这个主骨架开力的时候，我们再给它进行一个更换。正常情况下都不要换它。大家一定要记得，越是原车的越是好啊，它绝对是可以用到8年的，你不要提前换了。是不是很简单啊，朋友们？就是这样操作。往往你们想象越是复杂的东西，它其实都是很简单的。觉得对你有一点用的话，记得给我点赞、关注、加评论。有汽车上问题需要咨询的，就在下面评论。感谢大家，再见。大家好，我是车乐哥。咱们朋友们在夏天开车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天气，好好的说下狂风暴雨就狂风暴雨的就下来了。特别是咱们那些新手车主，对一方面呢还要控制好方向，而且呢视野也不好；另一方面呢还要控制好雨刷开关，控制这个雨刷量、雨速的大小。因为下的雨过大，你雨刷开的过小也不行；如果下的比较小，你雨刷又开的非常大，那也不行啊，咯吱咯吱的它就开始响了，就干刮。其实呢，咱们每一个车的雨刷开关呢，它上面都设计的比较多的这种人性化的隐藏功能，我就手把手的教大家怎么样来调节。我们开车既省事还不用管它，非常的方便。好，首先咱们朋友看一下，就以我开的这辆车为例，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很多车不管是国产还是合资车，上面全部都把它标的英文，就是给我们增加难度。朋友们不用管后边这一溜呢，都是后雨刷，待会咱们再讲后雨刷。先看前边，我们开雨刷的时候，朋友们可以看到它向下可以来一档，再往上可以又一档，再来呢又一档，再走呢又一档，等于说它有3个前进档。好，我现在把它关了。OFF 的话，这一个档位就是关。那么先讲它往下，它向下的乘1的意思呢，就是快进1。当我们开车的时候，下的雨很小，很长的时间呢，挡风玻璃上才有一点点水，那么我们只需要这样扳一下，啊，那么就把玻璃上就刷干净了，我们就不用管它。如果说我们在开的过程呢，下的雨比较小，但它是连续的、不停的这种小雨不停的下，那么呢，我们就应该把它推在这个自选档，它画的就像一个手机的信号一样。朋友们在这个位置可以看到。我们要把它放在这一档上，这个时候雨刷器已经动了。我们从搬动这个小的开关，你看1、2、3、4啊，那么搬到最高档位的话，就是它间歇的时间呢就很短。你比如说3秒、5秒，如果你觉得这个时间呢有点短，就是雨下的还比较小，那么我们再往回推一档，这个时候它的间歇呢，每一次雨刷的中间那个间歇呢就变成了10秒。然后我们再推呢，它就变成15秒，再推一档，它就变成20秒动一次。所以说这个时候配合我们天气使用，因为它下的非常小，我们这样来调动就行。有的朋友说它已经下的不小了呀，下的有点大了，这个自选档已经不能够让这个玻璃的雨水全部给它刷干净了。那么我们这个时候就把它换在第2档，就是一个低档，但是它是一个匀速的 LOW 这个档，我们再往上推一下。那么这个时候朋友们可以看到，雨刷器呢就不停的动。那有的朋友说，换在这一档还不行啊，已经是狂风暴雨，下的非常大。那么我们把它送到最高档 HIGH， 就是推到最底。这个时候朋友们可以看到，雨刷器的雨速呢就非常的高。这个时候你下再大的雨，它也是可以带动的。这就是雨刷器的一个正常使用。当然，如果说你想清洗玻璃、喷水的话，我相信很多朋友们都知道吧，这个应该不用我讲，就是这样直接呢搬动它，喷水的自动就出来了。如果说你的车像我的车一样有一个后雨刷，那么我们呢，它正常情况下就是在这个位置，我们向下按一下，那么后玻璃就已经刷动了。我们这个时候不管它，它是持续5秒自动动一次。如果后玻璃比较脏，就像刚才有声音很响，那证明它比较干。我们向下按着不动，朋友们可以听到声音。这个时候呢，后雨刷开始喷水了，就是这么简单。好，朋友们，这就是这个雨刷器整个的使用过程，以及呢如何的正确的利用。如果朋友们还是有一点不懂的话，在评论区问我，我再详细的给朋友们讲。感谢朋友们的支持和鼓励，支持再见。朋友们，如果说自己的雨刷片坏了，换雨刷片的话，记着不能选择这一种，就是我手里拿的这一种。我之前呢有一个视频，就是教大家如何
清理自己的雨刷片啊，怎么样清洗不用换，可以用7、8年都没事的。但是有一个讲车人看了我的视频以后呢，他就拿出了这种雨刷器给大家讲呢，说这种雨刷器可以用100年。其实这种是什么雨刷器？如果是一个老司机的话，他看到我拿这个雨刷器，他肯定认识。这一种就是10年前的老式车上的，现在呢全部都变成了直接呢就是无骨雨刷，它里边没有这个铁架子，直接呢就像我车上一样，给朋友们看一下为什么不能选这一种呢？先给朋友们看一下，现在我们车上呢用的都是这一种，你不管你是奔驰、宝马还是进口的国产车，现在配备的都是这种无骨的雨刷片，就是这样结合在玻璃上以后呢，它比较软，结合的比较紧。而且它还有一个优点呢，就是噪音比较小。如果说让大家重新换回这种老式的，我是好不容易在仓库找了一个这种老式的，还是新的，但是不会再给车主装了，因为它比较重，会增大我们雨刷电机的负担。而且呢，它结合玻璃的时候，朋友们可以看到，虽然说它上面呢是双压，就是它就是别人就是上一个讲车人讲到，它是一个双压的。那边一个，这边一个，然后一个大的铁架来压着它，它确实比较耐用，但它的缺点就是噪音比较大，而且呢后期容易压不紧。不是说它双压它就结合的更好，双压不双压的话，承受在玻璃上能不能结合的更紧，主要原因呢就是看我们的车上的这个雨刷臂。雨刷臂，朋友们看，它里边呢这个位置呢是有一个回位的拉力簧，这个回位的拉力簧一旦摊了没劲儿了，那你前面就是装了这种原车的无骨雨刷片也不行，它就始终的压不紧。我们每次洗完车以后，中间这个位置呢始终有一道水印呢没法清洗干净，所以说它这个方法不可行，朋友们一定要注意，不值得呢你再去买这种老式的雨刷，一定要用现在的这种新款。你的雨刷器、雨刷片的噪音确实比较大的情况下，不想更换，有的时候3、2年确实是没必要更换。都是呢，很多呢都是上面这个胶条呢太脏了，我给朋友们讲过，然后呢用咱们刷锅的这个钢丝球，我们用洗洁精给钢丝球上给它挤一点，好，挤一点给它用水给它混合一下。我们只需要把雨刷片把它提起来啊，朋友们不要把雨刷器给，如果你会拆的话你就拆下来，你不会拆的话直接提起来就行。主要原因就是朋友们可以看到啊，这下边的这个胶条呢，只要它没烂，我们都这样可以给它清洗。大家不要想着它有多么高科技啊什么，它和我们家里边的一块抹布是一样，因为大家经常只在玻璃上刷来刷去，把那些脏东西全部都吸附到这个雨刷臂的胶条上，所以说造成它脏，它一脏的话就发硬，那么接下来的话，长时间它的异响就非常明显，而且刷不净。如果说玻璃上这个油腻啊或者油渍比较大，我们先给它撒一层洗洁精水，混合洗洁精的水，这样比较大的颗粒状全部都会给它刷掉的。如果朋友们上面长的有这种长时间氧化的这种鸟屎或者是虫的尸体之类的，它会氧化在上面，形成一种很难清洗的点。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用汽油或者是稀释剂来玻璃进行一个试擦，都可以清洗的非常的干净。上次有个朋友说，我把你的2样东西给搞反了，我用钢丝球呢把玻璃给刷了刷。大家记着，这个铁质的东西千万不能在这个玻璃上刷啊！一旦刷了以后呢，你晚上再开车的话，它的砂纸印，它这种划伤的印呢就非常的大。我们开车的时候透过这个玻璃，你看到一玻璃全是这个印，所以说不能用钢丝球刷玻璃，它只能刷咱们的雨刷的这个胶条。现在呢，朋友们都了解了，这种无骨雨刷片就是现在比较高科技吧，或者是现在车上都是这一种，你没必要换成别的造型。这一种它就比较轻快，而且寿命呢相对来说还是比较长的。如果咱们是原车的，我建议朋友们不要换啊。如果它异响或者是刮不干净的话，咱们只需要对它一个清洗。朋友们可以看我之前的视频，手把手的教大家怎么样清洗，非常的透彻。玻璃上如果有那种油渍的话，就用洗洁精、用鞋刷呢多刷几遍，就绝对呢没有一丁点问题了。越是这种原车的越是耐用。如果朋友们在现在很多网上网购9.9块买一套再送一套那种东西，
我也见很多车主买来让我帮他装，用不了3天就坏了，很多都是这样。如果咱们买雨刷片的话，你相对来说在网上是可以的，选择一个牌子的，30-40块钱、50-60块钱买的一套呢，用个1-2年都没事。原车的话，绝对是可以用个5-6年、7-8年是绝对没事的。这就是它们的差别，看着一样，但是它们里边用的胶质不一样，所以说原车的最好不要换。对你有用的话，记得点赞、关注、加评论，感谢朋友们的支持，再见。如何不花钱解决雨刷片的异响和刮不干净？我们再去修车店或者4S店，你的雨刷片一旦出现异响、刮不干净，它第一点肯定是让你换雨刷片。再换的雨刷片，不管换的是多少钱的，它远远没有原车的耐用。你像我的车用了6年就没有换，就是因为呢，我3个月对雨刷片这样清理一次就行。我手把手的教朋友们怎么样做，非常的简单。这个雨刷片中间的这个槽里边非常的脏，它其实就像咱们家里边那个抹布是一模一样。你在家里边可能擦完桌子，你抹布还会洗一洗，但是这个雨刷壁上这个你从来没有洗过，它里边渍的这个灰尘会越来越厚，时间长这个胶质层它的软度就下降，所以说它的越来越刮不干净，而且呢非常的硬才有异响。咱们只需要拆下来对它简单一个清理，但是很多朋友们不会拆这个雨刷片，不拆的话也可以，就在上面就可以清理。但是今天咱为了教朋友们看个透彻，我把它拆下来。另外就是在手把手的教朋友们自己如何动手拆这个雨刷片，到时候后期咱们需要自己换的话，那么咱们自己动手也可以换。这个副的还可以这样给它提起来，咱们直接把它拆下来就行。但是这边这个主架的它提不起来，朋友们这样看一下，很多朋友们在拆的时候肯定是碰到这种情况，你看到没有？我只要是想把它提起来，那么这个位置它直接就撞到机盖上面了，怎么办？咱们先让它停留到最上边，把钥匙给打开。但是这个开的时候，咱们不需要来搬动雨刷开关啊，咱们开完以后重新把它关了，需要搬动一下雨刷开关，往下搬。我们仔细的看，好，这个时候它自动的都停留到一个维修的状态，在中间这个位置，这个时候它就不会再动了。这个时候我们不管你再怎么搬，只要不开钥匙，它都不会回去。咱们这个时候就下去开始拆这个雨刷片。提起来，这样看它就不会再碰到前机盖上面，所以说你想怎么搬都可以。这手按住它，然后这个手来提这个雨刷片，直接把它摁下去，然后这只手用力的往上提，看到没？直接就取下来了。咱们那边那个一模一样，这样操作。但是咱们用完以后要轻轻的把它放下来，不能用力的往下放，直接可能就把玻璃给打坏了。两个都给拆下来了，现在给朋友们看它里边到底有多脏，为什么要3个月清理一次？用到一个洗脸盆，然后用到一个刷鞋的毛刷子，然后一个刷锅的钢丝球，咱们再接一点水，然后呢再来一点洗洁精，可以多一点点。好，这样就可以把它晃的这样出摸。好，我清完以后，你看这里边到底有多脏。铁刷子的话，对于它的清理呢，先来第一遍。接下来咱们用到钢丝球，朋友们一定要注意，这钢丝球对于它的清理效果才是最好的。两边都给它夹到，这样清到位。好，这样这雨刷片就可以了。接下来呢，咱们就是对玻璃一个清洗。玻璃清洗的话，千万不要用这个钢丝球，咱们只需要用鞋刷就行，一定要把玻璃上给它清洗干净，因为它里边呢有很多这种虫屎和鸟屎之类的。用力的刷，多刷几遍。有些都是好几年的这种玻璃边上你都没有清洗过，时间长玻璃表面变得非常的塞，非常的拉手，那么对雨刷片也是造成雨刷片损坏的一个重要原因。所以说咱们清一次一定要把它清干净。原车的里边采用这个胶条的质量是最好的，再换的那一种啊，有可能你跑个2-3个月，这个胶质层太阳一晒它就风化了。你不换还不行，只有原车这个最经得住耐用。好，关注我，给大家带来更多的汽车知识和干货。再见。